Hello，大家好，我是玉露老师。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沙雾美瞳线2.0实操配备的工具大全。我们首先来看一下操作当中我们所要用到的仪器，我们一般分为全抛机和半抛机两款。那首先我们来看半抛机，半抛机相对于全抛机来讲的话呢，它要更加的轻，更加的小巧灵活，所以操作起来的比较更加的方便。它的针和针帽呢是分离的，所以穿透性比较强。那一般在做美瞳线，我们首先是推荐大家用半抛机来操作美瞳线，因为我们美瞳线的眼睑板的部位属于一个结缔组织，相对来讲比较偏硬，所以呢，它需要能够快速有效的上色，那就需要仪器了穿透性能够更强更稳。好，那我们再来看另外一款仪器，就是我们的全抛机。全抛机的话呢，相比较我们的半抛机来讲呢，机身要会偏重一点。针和针帽呢是属于一体的，安全性比较高，因为它里面有一个内置弹簧，所以对于新手宝贝来讲呢，会更加的适用一些啊。那再来看我们的全抛机的对应的用到的针的话呢，有0.18的单针和我们0.3的单针，这两款针它都是属于这个针头是针和针帽是一体的，里面有一个内置弹簧。这个内置弹簧呢，可以缓冲我们下针的力度啊，所以呢，很多没有操作过美瞳线的宝贝呢，在首次刚开始掌控不好力度的时候呢，可以先选择全抛机来进行操作。那只要你的手法娴熟了之后，我们还是推荐大家用半抛机来进行操作美瞳线。再看一下我们半抛机所用到的一些针。有我们0.35的单针，还有我们的一个发饰针。同样呢，我们现在还有一款呢，我们的快3针，这都是用于我们的半抛机上来使用的，都可以用于我们做美瞳线来做。比如说我们的0.35的单针，一般用于我们的睫毛根部和我们的眼睑板进行大面积铺设来进行使用。发饰针的话呢，主要用于我们的眼皮、眼头、眼尾啊这样的一些比较脆弱的地方和收细节的时候来进行使用。快3针的话呢，针对于有一些纹绣师顾客量非常的大，然后想要快速有效的提升我们的一个操作速度的，那就可以用我们的快3针来进行操作我们的美瞳线。这个针丝都是非常的纤细，穿透力呢非常的强，所以呢每一个针都可以快速有效的帮助它进行上色。同时结合了我们的一个灰姑娘的针帽，这款灰姑娘的针帽呢是具有大量的储存色料的一个特点，所以取一次色料的时候呢，可以操作200次以上啊。它具有不喷墨、不滴墨的特点，所以是非常好用的。我们再来看一下，在操作美瞳线的过程当中，我们还会用到的一些辅助用品，比如说我们的清洁啫喱，除了可以有效的去除多余的角质以外，它还可以去除我们的一些油质，包括我们如果顾客来到店的时候有带妆的情况之下，都可以用我们的清洁啫喱帮助顾客进行卸除眼妆。同时，对于长期化妆的宝贝来讲，睫毛根部会有残留的彩妆，这个时候这款清洁啫喱也可以帮助它有效的清除残留的彩妆，可以帮助我们在操作美瞳线的过程当中更快更有效的来进行上色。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款在操作美瞳线的过程当中，我们要清洗我们的眼睛的辐射。那在清洗我们眼睛的辐射的时候呢，为了帮助我们快速有效的将辐射清洗干净，我们会用到我们的中途清眼清。这款中途清眼清呢，它具有消炎杀菌的作用，可以预防的皮肤红肿，所以它是可以入眼的。那在清洗的过程当中，只需要滴一滴在我们的眼皮上面，用我们的右手轻轻的刮洗我们的操作部位，然后用我们湿的棉柔巾轻轻的一遍就可以擦干净，不需要来回的进行去干擦。如果没有用这一款中途清来进行清洗眼睛的时候，很多时候眼睛还没有做完就已经肿了，那其实不是操作肿了，而是我们由于擦拭的遍数过多而导致眼部红肿的，所以每一个细节都很重要。好，那接下来再看我们的一个术后的护理产品。眼部术后的护理产品也是非常安心的一款产品。首先第一步，我们会用生理盐水结合里面的泡眼神器，每天让顾客早中晚泡眼3分钟，泡完之后再用里面的清洁液来清洗我们的睫毛根部操作的数处，这样呢将里面的分泌的组织液、油脂进行清理干净。清洗干净之后，
用我们的棉签修复凝露，薄薄的擦一点在我们的睫毛根部之上，让它进行有效的吸收，更好的防止了后期结痂，让后期留色更好。最后跟大家分享一个神器，泡泡我棉片是一款压缩棉片，非常的便捷，外出的时候携带了非常的方便，让顾客会更加的放心安心啊。我们一般会跟顾客说，我跟你所用的棉片都是什么？都是一次性的独立包装的，所以顾客看了之后会更加的安心。这一款棉片一颗是12片，它的棉片的厚度比一般的棉柔巾要厚实很多。在操作的过程当中，我们在清洗辐射的时候，只需要一片擦一下我们操作的部位，一遍即可，就可干净。我们一般一颗棉片可以操作1个客人，所以呢也是非常的节省我们的一个耗材，非常推荐大家作为纹绣师来讲，人手必备的一款宝贝。那今天呢，大家呢就分享这么多，我们下一期再跟大家来分享更多的一些细节，谢谢大家。